在我的上一期那个黑岩的那个视频当中呢，有很多人对我的一些说法进行了纠正啊。这里小白不得不承认一下自己的错误啊。这个连接装的问题，其实确实很多 Figma 都是有这样的问题的。但是那一款的这个情况，其实小白个人认为尤为明显啊，因为我对这个魔玩的这个要求比较高啊。不过居然买的是 Figma，居然去吐槽可动关节和连接装，这确实有点不对啊。另外就是这个游戏多亏了评论区的一位小伙伴告诉我，我才知道它是一个多结局的这么一个情况啊。这个小白是不知道的。那么这款游戏小白也会把它重新再玩一遍，达到其他的结局的。不过因为是日文啊，小白那个剧情并不是看得很懂啊，这个也没有办法。那么今天呢，没有什么玩具啊，小白这几天花钱因为没有计划，导致花了不该花的钱啊，没有钱买玩具了。那在这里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两天买的这么一个锁种吧。那首先我们把它开机，大家听一听非常好听的这个机械音效啊。小白没有腰带，就用手给大家演示了吧。很秀。那么这个是桃子姐的这个锁种，这个开机音效是一样的。変身。音效不得不说还是挺好听的呀。那么这两个锁种呢，现在价格应该不是特别贵吧？而且那个战机腰带貌似淘宝最便宜的还是598块钱包邮啊。加上这两个锁种的话，可能也不超过900块钱吧，还是非常值得大家去入手的呀。那么这个锁种的音效就展示到这了吧。那么小白最近也是停更啊，因为在学校上课嘛。然后另外就是视频中有什么不足的地方，大家可以指出来。虽然小白现在人气非常的低，并没有什么粉丝，但是还是希望自己的视频可以被其他人看到。如果说小白的视频中确实有问题的话，可以用适当的语言去指出来呀。但是要是在我的评论区用非常激烈的语言去跟小白去辩论的话，小白是不太乐意的呀。那么这期视频就到这吧，明天看能不能再弄点什么东西给大家展示一下吧，然后拍一期理论视频吧。那这期视频就到这了，谢谢大家。